做的可太好了，外面说话里面根本听不到。这个门扇里面绝对用的是桥洞力学板，业主眼光可太好了。桥洞力学板其实是板材加真空的搭配，相比什么蜂窝纸或者多层板，它的隔音好太多了。而且除了这个以外，他家还有2个细节做得很到位，就是这个磁吸静音锁，这种锁具比原来的那种带小舌头的普通锁具静音效果好太多。再搭配这种静音胶条，这个门几乎就完全静音了，关门呢也没有声音，外面说话里面也听不见。孩子在里面学习或者睡觉的时候多安静呀，所以呀，选门千万不要